中华原邦工业展望会结合牛角保健的技术来推广养生保健的观念。两当内大台南已经走透透办过48场，高达平均每一个月都有2场。热体无闲的现代人，伫硬邦邦的肩胛头甲颔棍所解压力，嘛因为五脏六腑在的经络拢通过目睭，所以保健嘛是一种视力的保健，甲袂当出衰的理疗过程。那我们知道很多人做公益都是捐钱，对不对？那我想说，我也没有那么多钱啊，对不对？那刚好我会觉得说，那我们最实质的就是说付出我们的一个劳力。那我们刚好有一个这样一个技术，外面不是很多的义诊啊、义检啊，那我们就是出去，我们可以义播嘛，哈，就可以帮助给人家健康。那可是我一个人，我的力量不够，好，所以说我需要一群志工。所以我想说，那就是我们就是来开一个这样课程，这样子的一个正确的牛角拨筋到底是什么？它是必须透过教育的。所以这个课程我会不断用各种不同的方式，各种不同的那个呈现，包括像我们去做区公所去做服务的同时，我们也去推广，让大家认识什么真正的叫做牛角拨筋。因为牛角拨筋你无法想象，它在台湾已经根据我们所知道的，已经40-50年了。可是你有没有想过，40-50年的一个技术，竟然10个有9个不知道，然后有9.5个没有体验过，有人有听过，可是有看过，可是他没有去体验，因为他觉得会出痧会痛，因为那是错误的。事实上这是必须要透过教育的方式让大家去知道。该会除了用牛角拨筋做公益，同时予兴趣的民众用治疗椅啊地当赚钱，高达已经有近100人受惠以外，该会嘛透过甲学校合作开办艺笔书法社团，并持续举办艺笔书法比赛，予学生毋是只用电脑拍字，嘛会晓写出文字艺术的水，同时培养静心修养。目前8月2日就有一场二刀杯艺笔书法比赛。推广硬笔这样的一个想法，是因为来自于毛笔嘛。那我是艺术策展人我也是一个艺术策展人所以对于毛笔书写这个部分，我觉得它是那种韵味跟那种神韵跟那种气势，我觉得是有必要带动的。可是现在目前在整个台湾来讲的话，我们讲的书写的一个部分上，毛笔是非常的不方便的，因为它有一些的墨水、墨汁跟一些的部分但是硬笔它就非常方便。就诚如你们看到了，硬笔其实它就分为在目前在国际上分为铅笔、钢笔，我们讲的圆珠笔。所以希望透过我们自己的努力我们没有说带动说要能够成就什么样的一个伟大的工业，但至少让能够现在的小朋友能够写出一手的好字，这是我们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目标跟愿望理事长柯基成以原别人的梦，就是阮家己的梦，这款的心情来经营。不过一人力量有限，需要透过志工协作，才有法度互养生保健的观念会当推广，嘛互文字价值的传承会当发扬光大。台湾新闻，阮是何超邦采访报道。